啊？什么东西？本来是讲出来的，前两天出来上。是哦，因为你刚才跟我约好三会已经发车了。是啊。对啊。难怪你不想出来。对啊，我没事，我就觉得怎么样，我还没吃。哦，你还没吃啊？对啊。辛苦辛苦。刚好，这样。你是说？二回啊，三回呢？他们都知道。是啊。哎呀，就刚刚他一看，他都会先帮我刷那个啊，深刷湿度，我是爆掉就知道是。哦。三回已经发车了，啊、所以你送下来。对啊，不过他发车啊，至少要半个小时在家里，或至少快也要40分钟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说，那个谁，胖子也还没回去接，他二回还是他都二三回，他每次接他不会接，他都是二三回请啊。他都是二三。对。我基本上也是这样子。民族西路，民族西路。太辛苦，一定要出来赚钱。OK。双连，这一定最痛，这边看。民族西路43号。迪化街2段136号。
是我错了，日常值要先哦。程序算包括。对，需要付费吗？不用。放哪儿？哎，手边上。是前面吗？谢谢。是您。
喂、我要接二段136。你好，你好，李伟全在吗？689。
四十五相一弄十一号。你好，叶奇新包裹。包裹。哎、欸。你要买什么？没送完。写我的就都可以，都可以。信任就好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是。好，没关系。你要买什么？